早起，或者是睡觉之前，或者是晚上躺下咳嗽，白天不咳嗽，是怎么回事？啊，有什么好办法？大家好，我是马医生。那么有朋友啊，私信我咨询说，这个孩子的话，晚上睡觉前呢，或者是早上刚起来的时候会咳嗽啊，有的时候躺下也咳嗽，但白天的话呢还好。那么实际上这个问题的话呢，遇到的朋友啊很多啊，不在少数。那这是个怎么回事的话呢？实际上这种问题的话呢，跟我们这个中医讲的痰浊啊、运肺、痰湿运肺有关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我们可以这个考虑一下，那我们正常人白天的时候啊，我们是一个什么状态呢？我们是一个这个坐在这里，或者是站在这里啊。那我们这个身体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肺呀，它是一个竖着的形态，就像一个水桶一样啊。那么我们这个口在上面，然后呢，这是一个肺哈，上面是口，然后下面呢，这是一个中间有个格。那么，如果里面会有一些痰液的话，它会存在这个下边。当我们这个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或者早上起来的时候啊，我们会什么呢？体位会改变啊，我们会有这种体位啊变成这种体位啊，或者是变成这种体位啊，横过来，就像这个水桶啊或者这个油桶啊，它横过来了，横过来之后，如果桶里面有点水或有点油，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这个水啊会从这个底跑到这边来啊，甚至的话呢，一晃动啊会跑到这个口这里来。那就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出现一个它会往口这里出啊。那在我们人体来说呀，就会什么呀？它就会对我们这个气管气道产生一个刺激刺激的话会出现什么呀？就会出现咳嗽那么有的时候痰呢，就像我们刚才说的，它倒出来一些的话呢，就会出现这些有痰的表现啊。当然呢这种是一个这个简单给大家比喻的说法，我们中医取类比象的说法。那么这种多数是什么呀？多数是痰湿运肺素有这个数痰就是说这个还是有痰浊在肺里边的。那么这种情况该怎么办呢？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要以化痰为主。那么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化痰的时候呢，我们中医的话呢是要分阴阳的这个阴阳的话呢，在痰来说呢是要分寒痰和热痰那如果是寒痰如果舌苔白的，如果痰是透明无色清晰的，或者是白色的，那这种情况的话呢，我们是要寒痰，要燥湿化痰。燥湿化痰我们用什么呢？我们用半夏，用陈皮，用化橘红那如果痰偏黄痰稠不容易咳出，舌苔呢也偏黄这种是什么呢？这种是热痰。热痰我们该怎么办呢？热痰我们要清热化痰。清热化痰我们一般用什么呢？我们一般可以用瓜蒌可以用贝母可以用浙贝母，可以用川贝母当然还可以用一些清热的，比如说蒲公英比如说金银花来和化痰的药配合。当然，那么我们前面说到这种情况，多数是属于前者，那也就是寒痰寒痰为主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燥湿化痰。燥湿化痰，刚才给大家说的一些代表性的药物那么再给大家复述一遍：常见的二陈汤二陈汤里面重要的组成药物，半夏、陈皮还有一些常用的燥湿化痰的化橘红、橘红。那好，本期视频呢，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再见。